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换脸工具这个更新啊。我看最近这个 Face 夫人这个项目更新到 3.4.1 了啊，就最近连更了2版啊。3.4.1 可能是修复了一些东西，主要是 3.4.0 啊，加入了一些 bug 的一些修改啊，加入了一些模型，新的模型。那么基于此呢，就做了这个 8.6 的工具啊。解压之后打开这个入谱 8.6 exe 就可以看一下，跟之前的界面是完全一致的啊。新版的最大的变化感觉是什么呢？是比如说勾选人脸替换人脸高清修复，原先是抛2次进度条，就是你勾选几个抛几次进度条，现在直接合成一个了啊！现在直接合成一个了，直接合成一个了。原先是先跑人脸替换的进度条，然后再跑人脸高清修复的进度条啊。现在直接合成一个了。那么 8.6 基于 8.5 修复了一些 bug 啊，比如说一些用户反馈这个有些人脸检测模型缺失，还有不好用的报错的一些问题啊。现在把这个人脸检测模型加了很多啊，包括之前的这个 Retina Face 跟这个 Unite 都加进来了。再一个就是一些换脸模型的一些加入，官方推荐默认现在变成这个256的这个效果了，256这个模型了，256这个可能不用勾选高清修复了，大家可以测一下啊。官方推荐是这个 EA256 这个，然后其他的也是基本上是一些 bug 的一些修改啊，其他的基本上是没什么区别，没什么改变其他的啊，都是一些函数的一些修改。这个入谱跟这个 Wishmaster 基本上没有更新啊。Face 夫人这个网页界面更新到同步更新到 3.4.1 那么这就是 8.6 的这个功能了。8.6 是合二为一了，可能性能有所提升，但是我测试了一下，这个就是跟这个2步同时走的这个速度差不太多啊，可能也是我测的量少，大家可以对比一下啊。性能上应该没有什么太大区别啊， 8.5 已经很快了。那么这就是 8.6 的更新，今天就这些，谢谢大家。